妈妈，我错了，别叫我妈妈，我现在管不了你了，你让你爸爸重新给找个新妈妈。哎，我不要新妈妈，不要新妈妈，我救你！行了，别哭了，你知道你自己错哪了吗？妈妈，我以后再也不拿面粉丸了。知道错就行了，那你以后还气妈妈不气啊？我再也不气妈妈了，我把这马上收拾干净。